第14课，耶稣讲起伊的对着。有一摆法利赛人离开耶稣的时，耶稣讲：遐个法利赛人缀话要杀我。我甲因讲，因是贼仔，因就缀话要杀我，因一定去缀话要来杀我。耶稣讲的话是实在的。遐个关圣殿的真学士甲法利赛人有计划要掠耶稣杀死伊。因要缀话的时，耶稣甲伊的学生讲话。耶稣讲起伊的对着。耶稣甲学生讲：法利赛人甲真学士教示律法，恁着照因的话行。总是恁毋通照因所做来行，因家己有讲无行。法利赛人甲真学士讲真好，总是因件毋好的代志。恁着照因所讲，毋通照因所做。因用真重的担下伫人的肩头顶，若是因家己毋肯担遐个重担。因互别人担重担，因家己拢毋肯担什么担。因应该答应叫别人担的重担，总是因毋肯担。恁着遵守因的教示，总是毋通照因所做的。恁着做因应该做的代志。因所做的是要互人看，拢是要互人看。因爱做真大的人。因食饭的时，因坐伫倒仔的大位。因爱做上大，因爱互人看因坐伫倒仔的大位。因爱互人叫因是主，总是恁有一个主，恁拢是兄弟，恁着相拼，恁是兄弟。我是恁的主，恁爱相拼。上帝是恁的天父，恁是兄弟。遐个法利赛人甲真学士袂通入天国，因也毋肯互别人入天国。因袂通入天国，因为因是亲像青年，因袂通入天国。因照律法无要紧的代志去行，因无照律法上要紧的代志去行。因的杯仔的外面是清气，因无互内面清气。因今仔日要缀话要杀我，